DSP 了，是不是就代表声音会自动很好？启程小学堂上课喽！很多人以为 DSP 是万灵丹，但其实 DSP 它只是一个工具，不是预设完它就很好听。所以毛哥，我们不是只是要装上去，设定最基础的设定就好了吗？设定 preset 顶多是起跑点，真正要让声音好听，一定要量身调整。毛哥，那身材吧，当然要量身打造，每台车的车舱空间、坐姿的位置、反射的材质都不一样。如果不针对你的车去调 ，DSP 再好也发挥不出效果。毛哥，所以还是要有人会用、会调，才可以真正发挥出声音的实力，对不对？没错 ，DSP 的功用就是精确的控制 EQ、延迟、相位和交叉频率，这些参数都要搭配车况、器材来调整，声音才会又准又有层次。好啦，毛哥，我知道了，不是只是乱装一个而已，对不对？蹦丢！来启程，我们帮你重新设定，让你的 DSP 变成真正的数位指挥官。启程小学堂下课喽！